สวัสดีครับเป็นนะครับตาเขาเชเป็นห้อยหอยตาไทย语构句练习。这一集要跟大家介绍的是碰碰。好，这个就是刚刚怎么怎么样，或刚怎么怎么样的意思。那按照惯例，我们一样从例句开始看。好，第一个例句是ผมเพิ碰碰่มถึงบ้าน。ผมเพิ่มถึงบ้าน。ผม是男生用的我，我碰就是刚刚或是刚。 藤是到哪里的到，n 是家，所以这句应该很好理解。碰碰藤办，我刚到家的意思。下一句是产碰勒 n 累妈。产是女生用的，我碰一样是刚怎么怎么样或刚刚。勒安勒 n 合起来是下班的意思，所以产碰勒 n 就是我刚下班。累嘛？累是形容词，很累的意思。那嘛就是很。 所以那你骂就是很累那这句应该一样很好理解产婆乐安那你骂我刚下班很累好第三句是产婆的 non magi 产婆的 non magi 馋一样是女生用的我 palm 是这一课的标题刚我是刚刚的 non 的 non 是醒来或是起床的意思那你也可以只说的 那เม其实也是刚刚的意思，所以这句整句什么意思呢？ฉันเพิ่มตื่นนอน就是我刚起床。好，接下来这句是靠碰 r เ i n ่งเรียนจบมหาล是男生或女生的他，碰是刚刚，r ร i n 是学习，จ是结束完毕的意思，所以เรียน合起来，大家猜得到意思吗？学习完毕。 就是毕业的意思 m a h a l a i m a h a l a i 其实是从 Maharashtra 来简写过来的，就是口语的时候，你可以只说 m a h a l a i 然后是大学的意思。所以整句大家猜得到意思吗？考 n 连 o m a h a l a i 嗯，没错，就是他刚从大学毕业，嗯、他刚念完大学。碰碰，กลับมาจากต่างประเ e ศ，ผมเพิ่ง l ลั 当่างประเทศ。是男生用的我，我 f r 一样是刚刚。c l a p ม c l ลั是回，ม是来，所以 c l a p ม就是回来。然后จ这个泰语过去练习出现很多次了，考一下大家记不记得จ是什么意思？好，很好，是从英文的 from 的意思。虽然这个字真的很短，但是按照我过往的经验，真的很少人记得这个字。好。 从哪里呢ต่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ต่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ทั้งหมดเข้ามาคือว่าต่างปรั้มเข้ามาค่ต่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ดีทั้งมามาคว่าต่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ดีทั้งหมดเข้ามาคือว่าต่างี้มดเข้ามว่าต่างีั้วรทั้งหเข้ว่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ดทั้เข้ามาคือว่าต่างประี้วันวารเทศดทั้เข้ามาคงปเทศังห่งปังหม นึกออก，是想起来。那哇，有点像中文的说想起来说怎么怎么样，或是英文的 that。啊、呃，วั是今天，one valentine，那 one valentine 就是英文的 Valentine，所以是情人节的意思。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碰พิ่ง、哦、นึกออกว่าวันน就是刚刚才想起来，刚刚才想到哦，今天是情人节。 这个礼拜的最后一句是“ r a n i นี้เพิ่ม r a ิ่มราคาอีกครั้งตั้งแต่วันนี้。ร้านนี้เพิ่ม好，先说那个“เพิ่มเพิ真的很难读，这两个声音非常的相近，但是是完全不一样的两个字。Rani，Ran 是商店，你是这个，所以 Rani 就是这间商店。เ 第一个碰是这课的标题，刚刚刚怎么怎么样？那后面那个碰，它的尾音是 m，所以嘴巴要闭起来。碰碰是增加的意思。那 ra ka 是价钱，所以碰 r a ka 就是涨价。一 k l a n g klang kl 就是又一次、再一次。当家在之前的工具练习有看过，大家还记得吗？ 就是后面加时间的话，就是从自从什么什么时候，那晚尼一样是今天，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瓦尼砰砰拉卡一克当代晚尼，就是这家商店呢，从今天开始又再一次涨价了。 好，那以上就是这一集泰语歌句练习碰的所有例句讲解以及内容。一样，如果你有任何的心得以及意见或者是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欢迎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一样下周见 g o o b e ma'am. สวั